奶，奶在那里。来，今天老板过去给你奶哈，人家有事先做了，小小给他一个惊喜。爷爷坐。爷爷，你上回来吃点了，娘娘呢？你娘娘呢？坐。你的小伙差不差？你不愿意带起，我来带，你来帮我做枣。我到了没回来之前，上午我带，下午你带。我现在还要去找好几种野菜来做青团哎，野艾草、野葱、笋那些，春天可不能错过这些哦。结果回来，我每年都种了有那坨饭就不够你吃了。自己孙子自己带，你回来不？今年还小，不能请一个，现在让他头上先啊。妈，快过来捡东西。哎呦，你看，坐。哎呦，有点烫，等一下哈。来，你来了。看不到？哎呦，好香啊！拿来放给奶奶哦。哎呀，哦，进去吃。来，妈，我还吃。